加拿大麻烦天王贾斯汀比伯周日与绯闻女友海莉·鲍德温在美国纽约出巡，但贾斯汀全程踩着滑板到处窜，害得海莉在后面拼命追到气喘，贾斯汀更拦里突然围观，肆意在麦德逊广场公园的楼梯表演滑板花式。不过水平一般的他试了好几次都不成功，更当众摔得人仰马翻，就连鸭舌帽都摔飞了。没好气的海莉唯有回到车上遥望爱郎继续出咒，而自己就一边甜笑沉浸在当天王女友的美梦当中。 Yes 娱乐新闻中心香港报道。